即便把全中国现存的商品房全部停建，剩下的库存也足够支撑数年的销售，甚至能装下超过10亿人口。这不再是危言耸听的预测，而是正摆在台面上的数据现实。根据国家统计局公布的最新数据，截至去年末，中国商品房待售面积已突破7亿平方米，这仅仅是已经竣工、挂牌在售的冰山一角。如果加上那些停工的烂尾楼、开发商手中尚未开盘的存量，以及大量处于空置状态的二手房，真实的住房冗余量远超想象。在过去20年里，这套以土地财政为核心的增长模式，让无数摩天大楼在短短几年内拔地而起。然而，当人口出生率跌破警戒线，城镇化进程步入尾声，这种大干快上的建设惯性却未能及时踩下刹车。结果就是，一方面是核心城市高不可攀的房价，另一方面则是广阔的3、4线城市里，成片整齐却如夜无灯的新区。这些房子正从曾经的财富象征，加速演变为吞噬资金的沉重负担。中国房子过剩的程度，正在重新定义这个国家的经济逻辑。这种空前规模的住房过剩，并非一夜之间形成，而是源于过去30年一套精密运转的经济闭环。其核心动力来自地方政府、开发商与银行三者的高度捆绑。1994年分税制改革后，地方财政支出压力增大，土地出让金逐渐成为各地政府最主要的收入来源。为了推高地价，各地普遍采取了经营城市的策略，即通过大规模基础设施建设带动地价上涨，再将土地高价卖给开发商，以此获取资金循环投入新一轮建设。开发商在这一过程中扮演了高强度吸金器的角色，他们利用高负债、高杠杆、高周转的模式急速扩张。只要拿到一块地，就可以通过银行贷款和预售楼花的资金迅速开启下一个项目。在这种逻辑下，盖房子的目的不再仅仅为了居住，而是变成了一种金融衍生品。在需求侧，持续上涨的房价形成了强烈的财富效应，吸引了大量的投资性资金进入市场。从2000年到2020年，中国城镇人均住房面积从不足20平方米激增至近40平方米。然而，建设的惯性在需求见顶后并未停止。为了维持经济增速指标，许多缺乏人口流入的中小城市依然在远离市中心的荒郊野外规划了规模庞大的新城和新区。这种超越实际承载能力的过度建设，为后来的库存积压埋下了伏笔。这种增长模式在很长一段时间内被视为奇迹，塔吊的密度被等同于发展的速度。地方政府通过卖地获得了修建地铁、高铁和宏伟行政中心的资金，开发商通过期房预售制度，用极少的本金撬动了100亿级别的项目，而普通民众则在房价上涨的幻觉中，将全家3代人的积蓄投入到钢筋混凝土之中。此时的中国已经形成了一台停不下来的造房机器，即便市场信号已经发出预警，这台机器依然依靠惯性在空转。支撑房地产长期扩张的人口红利已经彻底逆转，这是导致房子过剩无法被消化的底层因素。从数据上看，中国劳动年龄人口早在2012年就达到了峰值，随后开始逐年萎缩。这意味着房地产市场最核心的购买群体，25岁至45岁的首次购房者和改善型购房者，正在以每年数百万人的速度减少。与此同时，城镇化进程已经进入尾声。过去几年，中国的城镇化率已经突破65%，接近成熟工业国家的水平。这意味着大规模从农村向城市搬迁的刚需潮已经结束，剩下的待城镇化人口大多是缺乏在高房价城市安家能力的低收入群体，无法有效转化为市场需求。更深层的危机在于出生率的快速下降。2023年全国出生人口跌破1000万大关，不仅意味着未来住房需求的断崖式下跌，也直接动摇了房产作为长期资产的升值预期。当人均一套房在绝大多数家庭成为现实，甚至通过继承获得了多套房产时，
市场已经从缺房子转变为缺人。目前的供需错位表现为，上一代人手中持有大量旧楼、老房，而年轻一代人口规模大幅缩减，且由于收入预期改变，购房意愿跌至冰点。这种需求端的结构性崩塌，使得积压的库存不再是暂时的积压，而是成为了永久性的冗余。即便在政策层面不断出台降息、降低首付等刺激措施，由于底层人口逻辑的改变，购房者的心理预期已经发生了根本性扭转。人们开始意识到，房子可能不再是保值的资产，而是需要缴纳物业费、暖气费且难以变现的耗材。住房过剩最极端的表现集中在大量3、4线城市及县城的边缘地带。在这些地区，由于前期规划脱离了人口流入的实际情况，形成了成片无人居住的空城。最典型的现象是，新区的基础设施已经铺设完毕，马路宽阔，路灯齐备，但道路两旁数以百计的高层住宅楼，入夜后的亮灯率往往不足10%。这种空置不仅存在于毛坯房中，甚至大量已经售罄的项目也因为缺乏租赁需求和二手交易活跃度，沦为名副其实的死资产。在黑龙江鹤岗、辽宁阜新等收缩型城市，住房过剩已经导致价格体系彻底崩溃。由于当地支柱产业萎缩，人口外流严重，即便房价降至每平方米几百元，依然难以匹配当地的接盘能力。而在环境地带的一些文旅地产项目，当初以单价1万元以上买入的业主，如今面临即便砍掉一半价格也无法脱手的窘境。这些房子由于长期无人居住，相关的配套商业、超市和医院无法存续，导致居住环境进一步恶化，陷入恶性循环。更严重的浪费体现在资源错配上，大量的钢筋混凝土被固化在没有人口支撑的土地上，而地方政府仍需为这些入住率极低的社区支付高昂的供暖、供水和道路维护费用。这种物理意义上的过剩，正在成为拖累区域经济的一块巨石。每一个空置的房间背后，都是被套牢的家庭积蓄和无法回收的银行贷款。在一些极端案例中，整座新城只有几个看门保安和偶尔路过的外卖员。这不仅仅是建筑的浪费，更是社会资源的错置。大量优质资源被消耗在无人居住的楼宇建设中，而教育、医疗等软性公共服务却因为财政枯竭而面临缩减。这种规模的住房过剩，其负面影响正从房地产行业蔓延至整个金融系统。首先受到直接冲击的是地方财政。当土地无法变现，原本依赖土地出让金维持的基建和公共服务支出遭遇了严重的资金缺口。由于大量债务以土地或房产作为抵押物，地价和房价的下跌直接导致了抵押物价值缩水。对于银行而言，这意味着不良贷款风险的集中上升。在企业层面，开发商因为大量库存无法转化成现金流，导致资金链断裂，出现了大规模的债务违约和停工。这不仅影响了建筑业及其上下游几十个行业的就业，更直接打击了消费者的信心。对于绝大多数中国家庭来说，房产占到了家庭财富的70%以上。当房子从一种保值增值的资产变成流动性极差且价格持续下跌的负担时，资产缩水效应迅速抑制了家庭消费，人们开始倾向于储蓄而非开支。更为严峻的是法拍房数量的激增。由于收入预期下降或房价跌破贷款余额，越来越多的业主选择或被迫断供，法拍房大量进入市场，进一步压低了二手房成交价格，形成了价格阴跌与信心丧失的恶性循环。这种系统性的连锁反应说明，过剩不仅仅是房子多出来的物理问题，它正在转化为一场深刻的财富重组和经济去杠杆过程。金融机构面临的困境在于，他们手中握有的大量抵押物及那些过剩的房产正在迅速贬值且难以变现。如果大规模强制收回房产，只会进一步冲击市场价格；如果不处理，则资产负债表将持续恶化。这种僵局使得货币流速变慢，整个经济系统的活力受到压制。
曾经作为增长引擎的房地产，如今变成了拖累各方、亟待剥离的沉重包袱。中国房地产大规模扩张的时代已经彻底结束，社会正在被迫进入一个漫长的存量消化期。这种从稀缺到过剩的转变，不仅改变了城市的地标，也在重塑14亿人的财富观。过去那种只要买房就能实现资产增值的逻辑已经失效，取而代之的是对房产流动性和真实居住价值的审视。对于政府而言，如何处置庞大的闲置资源，如何从土地财政转型，是接下来无法回避的硬课题。这涉及到税收结构的重组、金融风险的软着陆以及城市管理模式的更新。而对于普通民众，房子正逐渐回归其居住的原始属性，不再是普通家庭唯一且绝对的避风港。过剩的房屋将成为一种长期的背景噪声，提醒着人们高杠杆、高周转增长模式的终结。我们需要面对的不仅是物理上的废墟，更是心理预期上的重建。当塔吊停止转动，霓虹灯火背后的空置黑影，是过去30年过度开发的沉淀。中国并不缺房子，缺的是能够匹配当前住房规模的购买力与人口活力。在未来的10年甚至更长时间里，消解这些过剩的混凝土，将是这个国家最重要的课题之一。在这个存量时代，每个人都必须学会与这些过剩的资产共存，并在这个不再依赖钢筋混凝土驱动的未来里，寻找新的经济增长支点。